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今天我们来吃巧克力。它是我之前拍巧克力脆皮雪糕吃的那个紫皮糖冰淇淋。这是巧克力牛奶，这一个是巧克力黄油蛋糕。这一款的面包体它就会偏硬。不管是巧克力味的还是黄油味的都偏硬，而且黄油味道很淡。最上面这个巧克力酱还挺好吃的。哈哈，我自己也准备了一瓶巧克力酱哦。哇塞！哇，里面这个巧克力酱真的太好吃了，它不会很甜，就是很香浓醇香的巧克力味。开心，你们猜这是什么面？这个是加了巧克力酱的火鸡面。就是甜辣甜辣的，然后巧克力味儿。加了这么多巧克力酱，火鸡面的那个辣度还是在。赶紧吃一块巧克力，这个最大的，我好期待啊！可惜都不脆了。接下来吃最下面这个，这种是纯黑巧克力。哇！这种不甜的巧克力我也觉得好好吃呀，而且就不容易腻。
最后一块喽。看到最后的你喜欢吃巧克力吗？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圈圈圆圆圈圈，我是圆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就请多多点赞、评论、收藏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